来，这刚刚下很大的雨，哦，连我赶鸽子都湿了，这鸽子太湿了，没人配对啊。这么湿啊，鸽子整个都是湿的，都还在滴水，都还在下大雨，哦，这个鸽子已经父母亲同父母拿到第2只了，上一次亚军。上一次他的同父母已经拿到亚军，哦，全部都撕掉了。哦，好，好 ，OK。